8月17日，有网友爆料在印度机场偶遇郭碧婷向佐，还说道向佐在洗手间外耐心地等待郭碧婷，两人还携手一起离开，并强调说拿完行李也一直牵着哟。照片中郭碧婷身穿黑色短袖披肩的黑色长发，向佐则穿着白色长款外套，两人一路牵手十分甜蜜。随后向佐的妈妈发文，此文献给我朋友圈里所有的人，有你们真好真好，并配上郭碧婷和向佐的照片，疑似回忆两人恋情传闻。芒果拉新闻期待两人的甜蜜官宣哟。报道。